大家早上好，我是您的老朋友董浩。今天我们就把您的老朋友屈浩屈大师请来了，给咱们做一个狮子头，叫团团圆圆。屈浩，北京人，国家级烹饪大师，国际级评委，今日推荐团团圆圆。这是狮子头，为什么叫狮子头？哎，这个其实啊，最早的不叫狮子头，哎，啊，在隋唐时期呢，它叫什么呀？叫葵花枕肉。哎，这个在那个时期已经是非常有名的啊。传说啊，老厨师讲，隋唐帝当时去扬州的时候，就是这黑非常有名了。那么他和这个扬州的这个扒烧整猪头，哦，还有拆烩鲢鱼头，称为扬州三大名菜，称为扬州三头。你看，哎，我一句话引出大师这么多话，咱们还是先介绍主料辅料。好，好，今天我们所用的主料有，哎，这个猪肉，哎，是精五花肉，鸡腿肉，鸡腿肉，哎，用到了有葱、姜，哎哎，还有一些葱姜水、料酒，哎，香葱和黄酱，哎，用到胡椒粉和淀粉。好，哎，这些料。那咱们这样，第一步怎么做？来，得向您学习。嗯，这个首先呢，拿五花肉，嗯，我们俗话讲叫行话说啊，要细切，粗剁。哦，所谓细切，就把五花肉先切成片，再切成丝，再调过来切成粒，哎，不是说机器绞下，对，哎，今天呢，我们节省时间，提前切好了，对了，哎，今天我们所做的这个团团圆圆，所不同的，就是不全是猪肉，哦，我们改良了，加一部分鸡肉，哦，这样做起来呢更鲜美，对，而且吃嘴里的口感更好。好，来。再有呢，过去我们做都什么加酱油，靠着上色。哦，加酱油的弊端您知道什么？容易变黑。哎，我们加完黄酱，您再看这效果，那是金黄色。对对，哎，好，好。下面呢，我们把这个两种肉馅搁在一起，哎，搁在一起搅拌。下面呢，我们就开始加葱姜水给它切开。对对对对，这个要想您让它这肉嫩，水分得高。嗯。哎，这个水要慢慢来，哎，慢慢来，慢慢来，一边打一边一边来，哎，给它抓均匀了，哎，哎，然后我们调入料酒，料酒，料酒呢在里面也起到去它的腥膻味啊，对，要朝一个方向搅，一个方向搅，它的规矩手法是什么呢？要先慢后快，啊，先慢后快，对，对，然后这个时候啊，我们再放一点点盐，好，啊，放一点点盐。然后我们加入黄酱，好，再给它放点味精，好，搅上劲儿了以后，啊，我们下入淀粉，这个淀粉呢不要太多，太多了呢，吃嘴里口感就不是很好了，啊，这个馅儿打滋润了，哎，把所有的调料和均匀了，好，哎，也上劲儿了，表皮也很光滑亮泽了，就可以了，下油，锅热下油，这油温，也烧到六七成热了，哎。今儿呢，咱别做太大了。对了，对啊，别做太大了，因为大碗子在家也费火。对，是吧？咱们差不多就得贴近油皮儿。对，别太高。越离着近越没事儿，哎，啊，离着远就绷着了。对了，好，这个呢刚下锅别推它，啊，炸抖抖锅，别让它糊底，轻推底，让它别沾着锅就齐了。您瞅这色儿真漂亮，是吧？金黄色。对对。啊，你要加酱油。加酱油，当时炸出来金黄色，是只要您搁外边搁一会儿，马上就黑了，变黑了，对了，是吧？所以这个就是加酱油和加黄酱的区别，窍门。再一个，它还有酱香味，哎哎，这时候要注意什么呀？如果在家里头，您油放的少，千万小心别糊底哦。啊，有时候您不注意搁那儿了，油温再凉，再趴着锅底趴着吧，一会儿上边没毛病，一会儿一放底下糊了，是吧？所以要注意这个，要勤搅动它。火力要猛啊，炸丸子要注意火要猛啊，脚炸挺住了，颜色够了就齐了。那我们捞出来关火，关火，好，来一点点底油，好，哎，放一点姜苗，哦，葱苗，呛呛锅，好，然后我们烹入料酒，哦，太，然后兑入鲜汤，红红火火，哦，团团圆圆，对对对，啊，哎。然后我们把这个丸子放入，好，这时候呢，来点点盐，来点，好，好，喜欢吃胡椒粉的可以来一点点胡椒粉，嘿，
这都是我爱吃的。嗯，好，一点葱姜水，葱姜水啊，大火烧开，改至小火。徐老师，来，我再加点白糖。哎，对，加点烧呢。有的那南方的人呢，喜欢往里加一点点白糖。对啊，北方人呢，有时候不喜欢吃糖，这个根据个人的口味而定啊。来个老抽，来，我们再调点色。对，哎，放一点点老抽。好，这边呢，我们小火，小火炖制它。这个呢，要在火上烧十多分钟啊，给它烧透入味。哎，然后我们就可以，啊，大火呢。把汁收一收啊，上面有一些油沫子啊，给它撇掉，这样呢，我们钓出的勾出的芡呢，它就非常漂亮啊。最后，哎，我们再勾芡。对。好。哎，这手法注意啊，这手法。嘿，让它均匀。对。哎，出勺的时候，哎，您想让它再香气浓一点，可以加入一点点香油。嘿。好主意，好。哎，这时候给它晃均匀，哎，团圆圆，团圆圆，哎，然后欢欢喜喜盛入容器中。好好好，嘿，盘边上还坐着一小童子，嘿，好喜庆，好啊。然后我们把剩余的汁儿淋在所有的这个丸子上，好好好好。最后我们把切好的香葱撒在这个。狮子头上，仙女撒花，哎，让他看着就喜庆了，很绿茵的感觉，春意盎然。对，好，好，这道团团圆圆就做好了。徐浩大师，您从头再给我们复述一下几个关键的步骤。好，嗯，这个首先是说选料，选料啊，选料要选这个五花嫩五花，幼花靠后背那个比较肥，对，这个呢，哎，肥瘦相间，好，不全是猪肉。加一部分鸡肉，哦，这样做起来呢更鲜美，对，而且吃嘴里的口感更好。再有呢，过去我们做都什么加酱油好上色，哦，加酱油的弊端容易变黑，我们加完黄酱炸出来金黄色，这个在炸制的过程中要它下的手法要大小一致，对，使它受热均匀，哎，这样做出来就好了。在烧的时候要大火烧开，小火炖制，最后旺火收汁儿。来，这是他的要点。好，谢谢齐浩老师，谢谢谢老师。那么明天早上中央电台一套节目，老时间老地点老朋友，咱们还是不见不散。再见，再见。明天就是38国际妇女节了，周六养生馆专门为女性朋友打造了一款味道香甜的甜品木瓜花生酪，营养丰富，还有美容养颜的功效呢，精彩多多，不容错过呀。